失传了800年的缝补小技巧，学会再也不去裁缝店了。一，卫衣袖子长了怎么办？用这个针法真的好用，长多少缝多少，各种袖口都可以缝补，结尾将线拉紧，袖子就变短了。二，牛仔裤开线了，先在开线处下面下针，然后在左边下针合适长度出针，出针位置对准右边下针合适长度出针，像这样左边一针右边一针，一直给它缝完，轻轻一拉下面缝好了，然后一针将开线处像这样两边交叉穿线，再将线慢慢一拉就缝好了，结尾把原来的线这样缝回去，开线问题就解决了。三，保暖内衣开线了，先从底部穿针拉线，然后左右两边交叉穿针再拉线，重复这个操作，内衣就缝好了。四，衬衫领口大了这样改，下一针上一针，按照这个针法缝到合适的位置，然后轻轻一拉，不但领口改小了，还留下一个小便便，美观又实用。裤腰大了，按照隐形针法缝补，一线一针就可以把裤子改小，按照这样下针再穿针，就这样操作，最后轻轻一拉，裤腰就改小了。没学会的点赞收藏慢慢看。